最近半年啊，我拍一个品牌拍的是比较多的，它是 AKKO， 中文名字叫爱酷。今天跟您推荐这个呢，是来自于爱酷品牌的间谍过家家联名款，它的型号是5108B Plus， 记得加上 Plus 是全尺寸键盘，而5108B 就是把小键盘去掉的精致键盘的选择。所以今天来看看它到底好在哪里。好话说朝前，这条视频看到最后呢，参与我的一个小的留言互动，这个键盘会免费送一台送到您的手上。这就是间谍过家家版的5108B了，它的身份名牌在这里。整个机身的颜色，说实话，对我这个猛直男来说呢，是有点超过，但是我媳妇儿挺喜欢，所以呢，白天她上班用，晚上我打游戏呢，反正开着氛围灯也挺舒服的。然后你看，随处都有它这个间谍过家家的这样的元素。这里呢是它的这个主人公，然后呢，整个键盘上都是这样的可爱少女心的风格。这种颜色的对撞其实啊是挺冒险的，如果做的不好，我个人觉得会有点怂，但是如果做的好呢，那就是我觉得有一些关键按键上点睛之笔的意思。我尤其喜欢它的小键盘，小键盘这里一键打开计算器，音量关闭，音量减，音量加，也就是说平时你需要 FN 加 F1、F2 组合键实现的功能，在这里小键盘区直接给你实现，而其他小键盘区的功能呢，应有尽有。这个声音没有那种传统机械键盘那种比较尖锐的金属摩擦的声音，我个人是比较喜欢听这样的声音。而整个按键来说呢，由于它这个是个钢琴轴的键盘，所以呢也不会有那种过于强调、过硬、过软的感觉，整个回弹力度舒适，而且整个按键每一颗按键呢，你都感觉可以均匀的发力，长时间打字是非常舒服的。那么总结下来，这个键盘呢其实就3个优点：第一，我觉得颜色配色非常春天，而且有点睛之笔；第二，键盘声音我喜欢不吵人，即便你是在宿舍使用，舍友应该也不会嫌你烦吧。另外呢，整个打字的舒适度非常适合于长时间的打字游戏，尤其是最近啊，如果说你在玩那种高强度的对抗游戏 FPS 游戏，那么这几个按键的感觉会让你觉得有触控感，有驱动感，但是呢又不会让你手指长时间觉得有疲劳的感觉，手指和键盘没有对抗的感觉，这就是比较好的设计了。那么看到这里的朋友，如果说您最近正打算买键盘的话，可以来聊聊看你最近在玩什么游戏，聊得最投缘的那位，这把键盘呢还有一个未拆封的全新送给您，老李这儿不成敬意，记得关注我的频道。